老刘啊，你来一下。杨忠现在还在里面？对呀，我们不是一直宣称对他隔离审查吗？嗯，哎，我听说勋相来找你唠了。什么唠啊？火气可大了，说我们没有证据冤枉好人呢。斗争形势太复杂，我们不得不严格的保密啊。难为杨忠了，不过油泼面也让他造了不少。哎，那杨忠在这儿，莽秀山上的土匪也得有人盯着呀。哎呦，这点我真疏忽了，你说的有道理。好吧，征求一下杨忠的意见。哎，走。房门打开。是。师长，政委。我和师长来看看你，同时也征求一下你的意见。咱们得派个专人盯着点杨毅，看看他到底会采取什么行动。你认为这个人选谁比较合适？赵凡申，我认为赵凡申同志比较合适。赵连长也是我们的老同志了，这个任务交给他，我放心。好，那就派赵凡申。另外，你被隔离反省了，那个寻香肯定是会想不通啊，他会不会采取什么过激的行为啊？师长，政委，寻香其实是个苦命的女子，我想她正是因为她所经历的欺骗，经历的苦难太多了，所以她的戒心特别重。我承认在宝藏的这个问题上他没能完全坦白，可是我觉得他这个人的立场是不会有问题的，我可以保证他的纪律性也不会出问题，不会胡来的。好，如果真的像你说的这样，那最好不过了。好好待着吧，红油面管你够。杨毅，你哥还被关着呢。刚刚下山我打听过了，解放军里面传出风声，说这次事情很严重，你哥这个团长的位子怕是保不住了。哎呀，杨忠啊杨忠，你没有想到解放军也会这么对付你吧？咱们正好可以利用这次机会。你是说寻宝？可是我们手里的藏宝图全是假的呀。我说我们可以利用这次机会说服寻香上山。你还要让寻香上山呢？你吃这个女人的亏还嫌不够吗？珠儿，我想好了，我这次绝对有把握从寻香嘴里骗出藏宝图的秘密来。别忘了，我这么做也是为了你和我的将来啊。哼，你这次下山呢，小心又被解放军给抓到。前两次是你运气好，这次跑不跑得掉可就不一定喽。你说的也对，这个事情还真得好好想想。解放军计划周密。哎，珠儿，有办法了，这次就让李大炮下山去说服寻香上山。你真的相信李大炮？当然不相信了，这不想请你去盯着他吗？好吧。啊，
不着急，看看再说。 政委和团长要我盯着山上的动迁，山上倒是真的有动作了，没想到来的是李大炮，这可怎么办？徐江，杨团长的事情你都知道了吧？我知道了。杨毅这次让我来劝你上山，不过我觉得你得冷静，山上的日子可不好混，你这次一旦上山，你跟杨忠就彻底完了，你千万不能冲动。杨毅他。 不是让你来说服我上山的吗？听你这语气，好像是不对呀。寻香，你救过我的命，我李大炮是个讲义气的人，我这么做也是为了你好。你想想吧，我得走了。哎，这里不安全。你是怎么进来的？干倒我几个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以后就知道了。 怎么说，李大炮现在没有值得怀疑的地方，咱们可以信任他了。他这次下山，倒是真的完全按照你的吩咐去做的，没什么可疑的。但是，你真的有把握，寻香一定会上山吗？我说珠儿，你也不想想，杨忠现在都快被枪毙了，寻香要是把他给劫了。 除了上山，还能逃到哪儿去？政委人呢？在里面。哦，政委，有事吗？哦，政委，团长的事情团里都很担心，所以我来看看能不能帮上什么忙。胡闹！杨团长不在，团里的工作全靠你了。 你应该把大旗扛起来，你跑到这儿来浪费时间，这算怎么个事儿啊？其实我是有重要的事情来向您汇报。说。根据我分析和判断，寻香掌握着宝藏的秘密。其实呢，寻香他并不在乎宝藏，而他在乎杨忠。这次杨忠团长被隔离审查，他心急火燎，而且他也知道我们部队一直在关心宝藏的秘密，所以他提出只要上级同意他跟杨忠结婚。 他就能说出宝藏的秘密，跟他结婚，让杨忠跟寻香结婚，我们才不跟他做这个交易呢，这是个原则问题。政委，都这个时候了，还讲什么原则呀？再说了，革命有时候也需要妥协和委曲求全嘛。这是为了保护国家的文物，而且这也是一个能够解决杨忠麻烦的最好办法。你怎么也这么说呀？啊，这叫什么？ 这叫让杨忠出卖肉体，还杨忠清白，应该靠事实，靠证据，而不是靠他跟女人睡觉。这个寻香脸皮可真厚，是不是他自己提出来的？你回去跟他说，走歪门邪道办不到。可是政委，不要说了，回去吧。是。 哎呦，王干事，你有什么急事啊？怎么大白天的，啊，吃饭喝酒的也不注意点？王干事，你看看哈，现在杨忠也倒了。 这个地方还不是暂时说了算吗？你这么做是不是有点小题大做了？混账！越是关键的时候越要谨慎小心。你都这样了，到时候你底下的人翻出来透露风声怎么办？你是不是想让我杀几只鸡来给猴看？王干事，我马上改，我马上改。王干事，你到底有什么事儿啊？ 你呀，去找一个会印章的。啊，我要刻一个石部的印章。啊？什么石部印章？小点声。哎呦，王干事啊。
这十不一啥，这个那个，要是被人知道了，那可是要命的呀！要命？哼！就你干的那些事儿，够要你好几百回命的了。可是我……嗯？好，我豁出去了，啊！舍不得孩子，打不准了，是不是哈？可话又说回来了，王干事，你要这个师部一长干什么呀？师部不让他们结婚，我就偏要让他们结婚。行了，你先别管那么多，先达到这个目的再说。好，我马上就去办。那我先走了。哎，哎呦，这他娘的狠呀！政委师长，情况就是这样。没想到下山找寻香的竟然是大炮同志，我们不敢行动，只好向你们汇报，请你们指示。哎，李大炮下山找寻香，这肯定是杨毅安排的。看来杨毅是要采取什么行动喽。我看杨忠不能在师部待了，让他回去指挥吧。嗯，不行。隔离审查还没有结果就把人放了，容易引起土匪的怀疑啊。那就把他押回去，表面上看他仍然在隔离审查，让他暗中指挥。哎，这个主意行，就这么办吧。张凡申，到。你配合严侯这场戏。是。请。王干子，请。寻香姐，你终于出来了，还好吧？寻香，来，把钱还你。那个，你考虑的怎么样？按理说，咱们都是革命老同志、战友，对你不应该这样。可是考虑到你的安全问题呢，我们也是不得已而为之啊。希望你能尊重上级的意见，好好配合我们工作，好吧？上山去，给带个信儿。杨忠，杨忠，哎，杨忠，寻香，你别冲动，你这样会害了他，也会害了你自己。杨毅，救不救你哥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哼，寻香，好话不说二遍，我劝你还是放弃吧。你想想，我哥是什么人？是为了闹革命连命都不要的主。你可别忘了，他为了闹革命，都敢要他亲弟弟的命。这种人，想要救他不值得。值不值不用你说，我心里清楚，你到底帮还是不帮。好，这个忙我可以帮，可是寻香，你想好了，俗话说得好，开弓没有回头箭，只要你管上这事儿，到时候可没地儿买后悔药去。我早就想清楚了，只要能够把他救出来，就算是上山当土匪我也认了。好，我就是欣赏他这种敢爱敢恨的性格。不过你救了我哥，你们可只有上山这一条路了。我可以向你保证，一定待你们如上宾。杨毅，我替杨忠谢你。不必。珠儿，派十个身手好的弟兄跟着寻香，一切要听寻香的指挥。谢谢大当家的。赶紧去吧，你的情我会记住的。小事儿，走吧。
走了。哎呀，我这紧张的，我就担心我演不好。演得跟真的似的。真的。这个狐狸精呢，为了男人什么都不顾了，着急的跟后面有人拿枪撵着他似的。他要不是狐狸，我还发愁呢。反正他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你哥好好一团长，现在被逼的要上山当土匪。你以后要是要打他的主意呀，也得小心喽。珠儿，我喜欢的是老虎，我不喜欢狐狸。说正经的，你哥要真上山，谁当家呀？我哥上山？哼，我哥要是上了山，那羊都能嫁给狼。我呀，这是在逼寻香，我逼着寻香上山，只要他一上山，咱们就可以控制他了。怪不得要给他十个弟兄呢，原来是让他说都说不清楚。还说对他没企图，那巴巴的让他上山干嘛呀？珠儿，你可别忘了，真正的藏宝图还在寻香身上呢。是啊，我们拿到的藏宝图是山上有座庙，庙里有个和尚在念经。山上有个庙，庙里有个和尚在念经。知道就好。但是我告诉你，珠儿，只要寻香上了山，我就能取到真经。没关系，我有这个香囊。再说外面还有十几个土匪等着接应咱们呢，放心吧。哎，天女散花，还挺香。你闻闻。哎，我闻闻。你闻闻。我怎么看见星星了？哎，你们俩，我说你，我也不行了。寻香，你怎么来了？杨忠，回家吧。啊！哎，你们俩先带着他们回去吧。我得等杨忠醒过来，跟他解释清楚，否则他会跟我拼命的。寻香姐。山上的事有我呢，你放心吧。行，快点走吧。寻香，我还是留下来吧。行了，我没事，回去吧。走吧，都走吧，弟兄们，走走走。在哪儿啊？别看了，在一个安全的地方。没事吧？没事。是我救了你，是我把你救出来的，杨忠。杨毅他是你弟弟，你就跟着我上山，就能当舵把子。咱就别闹革命了，闹什么革命啊？啊，你这么拼命，还差点被他们给冤枉死。啊，不是，是你把我救出来的是吗？啊，你说什么呢？什么死不死的呀？他们把你关在一个小黑屋子里。马上就把你枪毙了！哎，你笑啥呀？寻香，那叫隔离审查，我的小姑奶奶！哎呦，我这脑袋怎么那么晕呢？什么隔离审查，都是骗人的！
是香囊，一会儿就好了。杨忠，你还是跟我上山吧，你回不去了。你就算是回去，也说不清楚。我不明不白的从这个禁闭室里出来，我可不是说不清了吗？不是玄香，你这不是害人吗你？我告诉你，我不会跟你上山的。哎呀，我也不会让你上山的，你气死我了你！ 云香，云香，云香，刘政委同意你们结婚了，啊，你快回来吧，你不能一错再错了。哎，你听见没有？山下有人在喊，我听见。你听政委同意咱俩结婚了，云香，咱俩啊，这就回去，啊，咱俩好好的跟政委承认错误，然后，咱俩这成亲。 算了吧，我算是看明白了，那些人也盯着我手里的宝藏呢。哎，不是，不是山下有人说，说刘政委批准咱俩成亲了，成亲跟宝藏没关系啊？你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单纯啊？我跟你成亲，凭什么他们批准？再说那个刘政委一直就是不同意咱们俩在一起，怎么突然今天就批准了呢？我看他也不是个好人。 都是为了手里的宝藏，你说什么？都是为了我手里的宝藏。你再说一遍！我告诉你，你说我什么都可以，你不能说刘政委。你知道吗？自从我爹死了之后，刘政委待我跟亲生儿子一样，他甚至不愿意拿我的幸福和前途去和宝藏做交易。你什么都不明白，你什么都不知道，你就在这跟我胡说八道。 是，我们要宝藏，我们要宝藏是为了让更多的老百姓能够吃饱饭，跟那些土匪一样吗？他们要宝藏，他们是为了他们自己。你要我怎么跟你说呢？你怎么就不能动动脑子？我这么做都是为了你好，怎么了？你还想动手打我呀？ 为了一个不让我们结婚的人，你就这样对我？从小到大都是我依着你。好，我今天也可以依着你。不过，你必须要跟我上山，我不能眼睁睁的看着那些人就那么不明不白的把你给枪毙了。你必须跟我上山。 云香，你就像个孩子，你知道吗？你动不动的你就拿个枪比着我，你记住了。我希望咱俩永远都不要拿枪说话。 云香，跟这种人没什么可说的。杨忠，你的良心被狗吃了吗？啊，你知道云香是怎么对你的吗？他为了你，连命都可以不要。可是你呢？云香，我们走。云香，走。云香，你们都放开。云香，你给我站住！云香，云香，你给我站住！ 雪香，雪香，杨忠，你个狼心狗肺的东西，我跟你拼了！阿香，不关你的事儿。你打了我一枪，我一辈子都不会相信。 想打他，他们就打中了。
寻香的跑了。团长，不管怎么说，你打伤了寻香，我看见了，这就是跟土匪划清界限了。团长，我作证，我这就去跟师伯说明情况。我没有，我没有想打伤他。立了功还不承认，觉悟真高。你放屁你！哎，怎么了这是？寻香一上身，那我最后一张牌都没了。我得再想想办法。团长，要不要我向师伯说明一下情况？还是我自己来吧。喂，给我接师部。寻香，寻香，什么呀？哎呀，我，哎，这大白天的你俩就大白天咋了？就这也是革命需要。看什么看呢？我你说，你到底要哪个？行了，你别说了，别添乱了，行不行？不是，你俩都这样了，我俩哪样了？这，行行行，反正我不管，你要哪个都行，我有喜糖吃就行啊。你是也挺为难的。哎呀，哎，你说你那命怎么就那么好呢？凡尘，寻香上山当土匪了，你知道吗？你也该清醒清醒了啊！两个大姑娘天天围着你转，你都快桃花眼了。寻香上山当土匪好事啊，你不用挑了，孙护士我也不跟你抢，你一个人拿去吧。赵凡尘，我告诉你，你要再跟我胡说八道，我抽你的心吧！你瞪什么眼？瞪什么眼？你抽我呀！我告诉你，我都忍你八年了，你就是团长，你要是排长，我早抽你了！来呀，来呀，小子，抽我！来，你说的啊？我说的，你说的，我说的，我真抽了！来，我。你怎么不挡呀？朱二姐，什么事儿啊？这么着急忙慌的？这比着火还急呢。那个寻香上山了。果然上山了。他们现在在哪儿呢？他们就在聚义厅下面，而且还带了一帮小姑娘。还有那个寻香好像受伤了。
三狗啊，啊，你多久没碰女人了？我告诉你啊，这可是个绝好的机会。朱二姐，你没跟我开玩笑吧？我朱二什么时候跟你开过玩笑啊？今天啊，我就给你撑腰，想干什么你就大胆的去干吧。谢了，朱二姐。哎，回来。这件事情别让大当家的知道。你放心吧，朱二姐，你放心。我得让寻香知道我的厉害。让！来，让！呀，来，哥哥亲近亲近，哥照顾你。哎呦，我的手！臭娘们，弟兄们，干死他！我来打你！你们谁敢过来，我就和你们同归于尽！放着！退我，我后退。乱糟糟的都干什么呢？闪开！大当家的，他们把三狗的手给拉了，杀了他们。哼，三狗！哎呀，这个三狗啊，肯定是他嘴里不干不净，所以惹了这帮姑娘，是不是啊？把三狗给我带过来。大当家的，三狗就是调戏了他们两句。你又不是不知道三狗的脾气，这不长眼的东西！我仔细打，打，打，打！还有你们，都打！不长眼的东西，都滚！是！小云姑娘。说，这大冷的天儿，你敞着这怀冷不冷啊？就算这不冷，你挂着这么多物件，我都觉得替你累得慌。要不然，把这些都卸下来。哦，是我杨毅治军不严，所以才让这帮畜生讨扰了姑娘们。你看这样好不好？你给我杨毅一个机会，我保证，这是第一次，绝对也是最后一次。如果再有下次，你打我杨毅的脸，怎么样？收了吧，啊！不想你再因为任何人、任何事情受伤害。徐香。进来。寻香姐，幸亏你想得周到。他们果然对姐妹们动手动脚。我早就料到了，他们肯定要给咱们来个下马威。不这么做，以后在山上站不住，让你受委屈了。寻香姐，你千万不要这么说。我们的命都是你救的，受点委屈算什么？哎，你干嘛？朱二姐，朱二姐，你放开手！哎，别闹了，朱二姐。烦人！大哥多不容易啊！有你什么事儿啊？朱二，你什么意思？明明知道寻香身上纹着百花图呢，我是费了多大的劲才把他们拉上山的。
可你倒好，你派人随随便便的招惹他们。我就是要给他个下马威，让他知道喇叭是铜锅是铁，我还要让他把自己的手下给弄干净，看他怎么蹦的。珠儿啊珠儿，你那是不了解寻香的性格，你先把他手下弄干净了，他不跟你玩命才怪呢。到时候寻香死了，你让我上哪儿找宝藏去？要死了还真清静了，省得某些人天天惦记着这个宝藏，惦记得五迷三道的。我珠儿姐，这话说的有点太狠了。不对，珠儿吃醋这是件好事儿，我正好借这个机会拿下寻香。用不着劝呢。好，珠儿，我还告诉你了，哎，我就是五迷三道了，哎，我就是惦记上寻香了，怎么样吧？你如果再怎么跟我闹下去，将来有一天我真的喜欢谁还不一定了。杨毅，你给我记住了，你要敢对不起我，小心你后悔一辈子。你不信呢？咱们走着瞧。走走走走，让他走，让他走，走。大哥，他……哎，你也走走走走走。来，王干事啊，这真是竹篮子打水是一场空啊。徐翔跑了，也没争到这个杨忠啊。我这心里一想起这个事来呀，啊，这就真他娘的窝囊啊！哎呀，这个寻香真是难以琢磨呀，到现在我也没琢磨透。完了，完了，这什么秘密也让寻香这个臭丫头带上山了。不信，这么难缠的寻香，杨毅能拿得住他？慢点喝。嘘，寻香。哟，大当家的，你来看寻香姐了。哎，快躺下，快躺下。你这有伤在身，就别乱动了。寻香，我觉得你这次受伤光吃药可不行，这身子虚得食补。我今天啊特意给你弄了几个小菜，不知道合不合你胃口。哎，饭来了，饭来了。老张头，哎，我是怎么吩咐你的？嗯，寻香生病，我让你给他做点好吃的，你就做这个？请给我丢人，还愣着干嘛？赶紧下山给我买一只母鸡回来，再到药铺抓点当归人参。哎，算了算了，慢吞吞的，我自己去。哎，大当家的，万万使不得，你万一下山被解放军发现了，我岂不成了山上的罪人了？寻香，解放军怎么了？再大的危险也得去。寻香，这外人不清楚，你心里不明白，咱们俩那是什么感情，那可是一家人。行了，别跟我客气了，否则的话我可该生气了啊。多谢大当家的照顾。好了，没想到杨毅倒是对你这么好。是啊，我也没想到这次上山他能这么对我，也许以前是咱们错怪他了。哼，我看他是黄鼠狼给鸡拜年，没安好心，还不是为了宝藏。黑香，你别这么说，咱们落到今天这个地步，他能让咱们上山，换做谁都不容易做到。